我这表不搁这扔呢，你看看。不是表你也找我修啊？别磨叽，赶紧的。这玩意儿哪是我整的东西？不走字儿。哎呀，这表让我修完立马变质，都是划痕了。先两辆电池，我0.2伏的，饿死屁的了。别说不教你们干活啊，今天告诉你们咋激活电池。老妹儿啊，给我拿根没用的数据线，下面的头给它剪了啊，把这外皮扒开，露出2根铜丝。这红线就是正极，绿的或者黑的就是负极。剪一条透明胶带，绿的贴到负极上，红的贴到正极上。正负极千万别连在一起啊。然后找一个5伏的充电头，给它激活5秒钟，拔下来，重复3到4次。好，一共20秒左右就差不多了。哎，电池有点热，看看现在是多少伏了？1.56伏。行，这就激活成功。装上试试。现在分针是36，给它装上。现在时针是38。行，给你拿走吧，修好了。人家是带表的，我这就是个修表的，修好也没钱拿。你就让你这么说，来。哎呀，这啥呀？我操，这不雷诺双子星手表吗？你啥时候买的啊？在你假装不经意让我看到你购物车的时候。嘿嘿嘿。但我跟你说啊，这个小机芯里啊有上千个齿轮零件工作，还不用充电，而且这表盘用的都是316L 金刚，比那些塑料玩意儿有质感多了。咱国表一点都不比瑞表差，尤其是这个镂空，真他妈帅，我都盯了它半个多月了。行了，我还是先收起来吧。买了你就带呗，万一大伙磕着呢，挺贵的。这表一收，西西我就得大出血喽，逮了去。练不？能罚吗？也能罚，坏人。罚吧。完事儿。要上新链子还是上这旧链子？上新链。新链子有10块、15、30、40、50，用哪种？给我拿个30链子啊。这能使多长时间呢？这玩意儿不一定，你木头干湿软硬，机器上油多与少，对这个链条寿命都有影响。一共35，发链是5块。来试试。啊，电瓶车的。行。你这些人从来没认长。立着呢。来，拿点这个来。好嘞，慢走啊。为啥有时候就断电？到这儿它最好是断着的。哎，行，到这儿它不好使，还能找它毛病。因为换卷那个13的。嗯。那肯定好嘞，碳刷是5块，开关10块，用15。行，用啥过来啊？哎。哦，这正反转坏了是吧？掰折的。兵王。换这个吧。卡子也换一个是吧？齿轮稳健的了是咋的？卡簧都没了，这是用铁丝校的呀。能是键子掉了？装回去试试。卡簧，我不信你这回还打花。想看翻车不存在。我操，自己都下来了。搞定，夹头10块，开关10块，一共20。